信用华人因为灾情严重，县政府伫早起9点就宣布停班停课。宜兰县嘛公告讲，县市7间学校停班停课。台北市是宣布讲，若是学校灾损真严重，会当家己来决定讲敢要停课。教室的外壁甲条仔拢避开，有一大块落倒来，有的所在更紧各规个看现现。花莲路中这栋校舍因为地动受损，校方赶紧有封锁线。大概现在有45年的屋龄，其实一直都很好。那今天早上地震太大了一点，所以我们的1楼的大部分的钢筋部分都严重的裸露，现在已经确定会是危楼。早起7点58分大地震的时，家在建筑内底无任何师生，已经到学校的学生嘛，互疏开去运动场。那花莲县区今日9点宣布停班停课，有家长赶去学校要甲囡仔接回去。地震啊，一直一震啊，好恐怖哎！今仔日全台大地震，家在各级学校平常时拢有咧演练，师生紧急去篮球场或者是运动场避难。也毋过地震尾直直发生，校方爱确认校舍受损的状况，才会当决定敢要互学生转去教室。我们的操场避难之后，会先检查学生有没有受伤，跟人数有没有失踪，最后再请我们的总务处去做校舍检查。台北市长周万安早起8点外宣布，若受损严重，各校的校长会当家己决定紧急停课。民族市中是头一间。很多的伸缩缝的点啊，还有楼梯都有一些水泥块掉落，那掉的东西稍微多一点。那我觉得，因为我们算是比较老旧建筑嘛，那太多地方需要检查了，所以必须要让学生去离开以后，利用假日赶快请结构技师把东西做评估。到早起11点正前，有景美女中3年啊，师大附中高中1年停课。道港双集因为校园伤矮恶疏散，就决定停课。大安高港学生正国中下晡停课。教育局表示，若厝内底无人通照顾，会当留点学校，互学校集中照顾。记者综合报道。